这块铁皮瓦，风大的时候总是吹得很有异响。这样子的，就是因为上面他们钉的钉子那里已经脱开了，所以呢，风吹的时候它就会翘得很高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给固定一下，然后呢，它也有点长出来了，先上去把这长出来的部分剪掉了，然后再固定上面的。前段时间固定的是前面，现在又来固定后面了。边上的最容易被风吹飞了。我觉得这个房顶上的这个铁皮瓦块不是最好的一个封顶方案。我们想换一个封顶的方案，然后呢又不会太贵的，大家有没有好的建议？琉璃瓦的话，我在网上咨询了，这个房子这个占地面积75平方，然后呢这个斜顶呢大概是100平方，他们的报价是2万块钱人民币，比我们买的房子都贵了，所以呢我们也在考虑，在纠结要不要用琉璃瓦，还有呢看其他的方案，不知道要用哪一种。如果把上面翻掉，然后呢弄平大水泥板的话，那个不知道行不行。琉璃瓦要2万块，那到上面要几万啊？到上面应该要不了多少钱了。到平的话应该不好看，我觉得这个。但是结实啊，确实不用你老是修上修下的，比较实用嘛。到平的话，就又要拉很多沙子、很多水泥，还要钢筋这些。想的长远的话，就是到平的话更好。你放那个什么瓦呀？琉璃瓦。琉璃瓦能撑几年？琉璃瓦它也是像瓷砖一样的。我感觉到平的话时间长一点。但是到平的话，这个村委会可不可以到啊？这个意思到平的要村委会同意啊？先把这弄好再说，后面再慢慢想这个方案。先把这个固定好，要不然风大的时候老是吹得很响。以前他们是用那个钉子固定的吗？这边是钉子，然后这边是有那个帽钉，那个钉子上面有个帽子，这边边上的都没有帽子，所以被吹飞了。风吹的话会追顶掉。
边上这个位置再给它固定一下，因为现在如果风很大的话，还是会有一些。这里钻个洞，2个板把它连在一起。好了，这2片连在一起。你摇看一下。如果非常大的风的话，还是会有。先这样了。先这样了。这个仿真草皮呢，我们也暂时先不贴了，因为贴下来感觉也不是最好的这个封顶方案了，是吧？后面呢，我们再想一点，想要什么样的方式。有些观众啊觉得就这样子的铁皮，蓝色就这样的也挺好看的，所以呢就没贴了。这个呢就先暂时这样子停着。哪天再把它摘下来吧。那个仿真草皮，我们拿胶水粘，然后它也会被吹风，然后吹飞，然后那个我们拿那个钉子固定，它也会吹飞，怎么样的都会飞起来。这个边缘那里已经被翘起来了，那个钉子啊直接被吹掉了，所以再想一下有什么好一点的方法。上面这个草皮，你看这个边上，虽然定了有这个螺帽，但是还是会被吹，因为这个季节风太大了，自然的力量是真的太强大了，大自然的力量。它也不是所有的都掉，就边上的那个掉。今天的风是真的大呀，吹的大树啊，哪里都摇晃晃的。刚才吹的这个梯子都直接倒下去了。